大家好，我是大老 K。 喜欢看侦探剧的朋友啊，想必对密室案都不陌生。这种案件往往是通过仔细的策划以及精巧的设计完成的，但剧集再精彩，毕竟是作者脑洞出来的产物。而我们本期要来讲的就是一起真实的密室案件，大家看看是不是和小说剧集同样的复杂。话说本期故事的主人公呢，名叫格雷格·弗莱尼肯。这哥们儿年轻时啊，是在远洋船只上担任工程师的。当德克萨斯州开放了天然气和石油的私人开采权后，已近中年的格雷格立马就抓住了这个机会。他辞去了原本的工作，与哥哥迈克尔合作，在休斯顿东面的一个小城市叫伯蒙特，开设了一家石油土地租赁公司。由于格雷格的家呢，安置在路易斯安那州的拉法叶，而公司又地处石油开采区啊，环境比较恶劣，不适宜举家搬迁，所以格雷格的工作方式为每周一早上驱车两个多小时从拉法叶开往伯蒙特，并居住在距离公司不远处一家名为艾莱高登的酒店里，周末时呢再从伯蒙特开回拉法叶。至于我们要说的密室案，就发生在酒店的房间之中。2010年9月15日星期三，和往常一样，下了班的格雷格呢，回到了酒店的房间。他悠闲地躺在床上，吃着零食，喝着啤酒，顺便用笔记本电脑播放起了《钢铁侠二》。大概是晚上7点左右，邮箱中呢突然收到了一封新邮件。因为发件人是自己的妻子苏西，于是格雷格暂停了电影，阅读起了邮件。苏西在邮件中说啊，他在网上给格雷格申报了延期纳税，目前呢已经进入了审核阶段。格雷格看后很高兴，他回复道：“干得漂亮，宝贝儿。”时间来到一天后的2010年9月15日星期四的清晨，苏西呢拨通了格雷格办公室的电话，这是夫妻俩多年养成的习惯。然而奇怪的是啊，电话却无人接听。与此同时，公司的两名同事也是疑惑万分，原因是每天都会提前到岗的老板居然没来上班。于是两人随即就赶往了酒店的房间，可无论他们怎么敲门，房内都没有任何响应。无奈之下，两人只能叫来了客房经理。然而当房门被打开后，所有人都惊呆了，因为格雷格正一动不动地趴在房门前的地毯上。很快救护车和警方就赶到了现场，可遗憾的是，经过医务人员检查，格雷格呢已经过世多时了。而警探斯科特·艾坡在对现场经过一轮简单的调查后，初步认为这应该是一起事故。为啥呢？首先，房间的门完好无损啊，没有强行闯入的痕迹；第二，房内没有打斗过的迹象；第三，格雷格身上没有伤；第四，格雷格的钱包还在他的牛仔裤后口袋里，而且呢，钱包里还有一叠百元大钞；第五，周围住客都表示前一天晚上并没有听到或者看见格雷格房间有什么异常。第六，格雷格的左手指尖还夹着一个烟头。由此可见呢，他应该是在抽烟时突然跌倒的。通过以上六条信息，斯科特警官推断，格雷格的去世极有可能是身体原因造成的。想到这儿，斯科特马上就翻找起了格雷格的行李啊，试图能够找到一些药片啥的，从而证明他的身体确实存在问题。可有意思的是啊，斯科特找了半天啊，愣是什么都没找到。不过没过多久，有人就从另一个角度印证了他的猜想。当得知丈夫过世的消息后，苏西马不停蹄地从拉法叶赶到了伯蒙特。她告诉警方啊，丈夫对自己的健康很不在意，甚至在身体不适时也拒绝就医。虽说除了抽烟外，格雷格并没有其他不良嗜好，可他也从来不健身。换言之呢，格雷格要是患有什么隐疾也是有可能的。所以在一定意义上来讲，苏西对斯科特的推断还是认同的。当然发生了这样的事，流程还是要走的。于是格雷格还是被送往了法医办公室接受例行检查。可就是这次检查却让整个案件转向了另一个方向。话说负责检查格雷格的是一名叫做汤米·布朗的医生，他在当地非常受人尊重，多年来呢也从没有出过差错。而汤米医生仅仅花了45分钟就发现了一个非常奇怪的现象，这格雷格身体内的每一个器官几乎都受到了一定程度的损伤，
甚至呢有两根肋骨还出现了骨折。更让人不能理解的是，有一个蛋上啊竟然有半英寸的破损。面对如此情况，汤米直接在报告的去世原因一栏上填写了两个字：谋害。当斯科特警官看见这份报告时啊，直接就愣住了。他立即拨通了汤米的电话，要求对方给出解释。就听汤米说啊，从检测结果来看，格雷格去世的原因为内部损伤，说白了就是武侠片里经常出现的内伤。又因为格雷格的外表呢没有任何异常，所以汤米认为啊，造成这种情况的原因只能是被某一种重物压了一下，或者是撞了一下，比如说汽车。至于具体情况如何，那就是警方的工作了。好家伙，汤米的一席话呢让斯科特整个人都迷糊了，心说这怎么可能呢？作为案发现场的酒店房间里根本就没有什么重物，即使有，那么在案发时一定会发出很大的动静，可周边住客都说没听着。排除这种可能外，那就只有另一种情况，房间不是第一现场，格雷格呢是在别的地方出的事，然后被人运到酒店房间的。但这种情况同样是不可能的，要知道运个人的目标是很大的，不被人发现太难了，更何况酒店里这么多的监控根本就没办法躲啊。即使抛开这些不谈，还有一个问题无法解释，那就是动机。因为格雷格呢几乎没有敌人，首先他的家庭非常和睦，苏西在20岁时就认识了格雷格，两人很快步入了婚姻的殿堂。虽然后来因为某些原因他们选择了离婚，但苏西在过了几年自由的生活后，发现格雷格依然是他见过的最好的男人。当他在分手多年后再一次联系格雷格时，对方说的第一句话是：我一直在等你的电话。而两人第二次的婚姻也已经持续15年了。另外根据格雷格员工的说法，老板的脾气非常好，对员工们也很尊重，大家都很喜欢他。而且他在伯蒙特的生活也很简单，白天去公司上班，晚上呢就回酒店房间休息。他不参加任何社交，也不和任何女性有过多的接触，甚至啊连酒店的酒吧都没有去过。就这么一个人，怎么可能与人发生冲突呢？当然话虽如此，查还是要查的。不过对于斯科特来说啊，此时能做的啊就是把案件相关的人和事都仔细的排查一遍。而在此过程中呢，他也确实找到了一些值得在意的信息。据服务生反映啊，案发那天的晚间，酒店的348、349、248三个房间突然停电了。没过一会儿啊，住在348房间的格雷格就把停电的事儿通知了酒店的前台，并且呢坦诚地表示，造成此次停电的原因是自己在房间的微波炉里面的爆米花导致了电器短路。由于348、349、248三个房间在同一条线路上，总开关又正好在348，所以三个房间就都断电了。而酒店前台在接到通知后，立即就派遣了一名维修人员前往了348去重置断路器，故障呢也很快得到了解决。至于斯科特发现的问题就在维修工的身上，因为这个人呢有过侵犯男性的案底，再结合格雷格蛋蛋受伤的情况，使得斯科特呢不得不对维修工产生了怀疑。可麻烦的是，不管是警方怎么查，都没有办法把维修工和这起案件紧密的结合在一起。于是斯科特又转头怀疑起了居住在酒店中的一伙电工。这群人呢总共有5-6个啊，他们呢是被当地的一家石油公司临时聘请来的，所以呢在伯蒙特这个地方啊没有什么朋友，几个人下了班唯一的娱乐就是聚集在某个房间中喝酒吹牛。巧的是啊，有两个人就住在349房间，也就是格雷格的隔壁。斯科特想啊，会不会是案发当晚这些电工正在349聚会，而突然的停电呢搅了众人的雅兴，在醉酒的情况下有人敲响了格雷格的房门，当他出门后就受到了对方的攻击，等格雷格慌忙回房后内伤爆发倒地不起。虽然在案发当天警方已经盘问过周边的住客，但他们都否认与案件有关。不过此时的斯科特呢还是打算和几名电工重新聊一聊。2010年9月25日，也就是案件发生的第9天，斯科特与一名同事再次来到了案发酒店。至于他们要找的人，正是案发当天居住在349房间的两名电工兰斯穆勒以及蒂姆施泰因梅茨。
而且这一次啊，斯科特的身上还安装了一个微型摄像机，他要把问询的过程都录下来，以备以后的分析之用。可梅森想啊，经过一番交谈之后，斯科特发现两人不但友好至极，而且完全没有要隐瞒什么的样子。两人告诉警方，案发当晚停电的事儿呢，对他们没有造成什么困扰，因为那时啊，他们正准备去酒吧喝一杯。当他们从酒吧回来的时候，已经是午夜时分了。除了听见几次348房间传出的咳嗽声外，并没有其他异常。巧的是啊，斯科特刚刚结束与兰斯和蒂姆的问话，就在走廊里遇到了另外三名电工。更巧的是，其中有一个名叫特伦特·帕萨诺的人啊，在案发当晚也在349房间。这个人啊，比兰斯和蒂姆还要热情。当警方问他有没有听见隔壁传出什么异响时，他甚至还和警方开起了玩笑。特伦特表示啊，别说听到或者看到什么可疑的情况了，就是第二天警方赶到了现场，自己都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儿。当格雷格被一群白大褂运走时啊，他还以为酒店的餐厅部在运送蛋糕呢。当然，玩笑归玩笑啊，特伦特对调查还是蛮配合的啊。他不但提供了自己的驾照，还把电话号码呢发给了斯科特，表示有什么需要帮忙，可以随时与他联系。很快啊，几个月就过去了。在这段时间里，斯科特几乎想遍了所有的可能性，但是案件依然是毫无进展。面对这种情况，格雷格的妻子苏西拿出了$50,000向全社会征集线索，可最终呢还是没有起到任何的效果。哎，就在这时啊，苏西的一个律师朋友叫基亚·谢尔曼啊，却向他提起了一个人。这个人呢名叫肯·布伦南，原先是长岛警局的特别探员。后来他从警局辞职，到佛罗里达州做起了私家侦探。据说这个人很有本事，而且最喜欢调查离奇悬案。就这样，2011年2月，苏西联系上了传说中的布伦南侦探。对方在详细了解完这起古怪的案件后，爽快地接下了委托。当苏西询问他有没有希望破案时呢，布伦南回道，我不能给你虚假的希望，但一双与警方不同的眼光，往往会在调查中发现更有价值的东西。2011年4月，布伦南来到了拉法叶，与苏西见了面。他开门见山地问了苏西很多关于夫妻关系以及家庭保险方面的问题。当他确信苏西不可能与这些案件有关后，问道：犯罪现场有没有让你觉得很奇怪的地方？苏西回答说：现场的第一发现人是格雷格的同事，后来他们告诉我啊，当时房间里非常的闷热。听到这话我觉得很奇怪，因为格雷格怕热，他总是喜欢把空调开到最大。这次的会面结束后，布伦南回家做了一点准备，然后呢就直奔事发地伯蒙特而去。等到地方后，布伦南与斯科特警官见了面。布伦南说话很直接啊，他告诉斯科特，听着朋友，我不是一个特立独行的人，也不是一个喜欢半途而废的人，不管什么事，希望我们都能作为一个团队去完成。虽然我会做很多事，但请你放心，我绝对不会把案子搞砸。要说这斯科特呢，也是个爽快人，他随即就回了一句，只要能把案子破了，随你怎么搞。就在布伦南到达伯蒙特的第二天，斯科特带着他参观了案发地，也就是爱莱高登酒店的348房间，并向他展示了案发时拍下的现场照片以及法医报告。除此以外呢，斯科特还讲述了自己在这几个月里所做的一切。当布伦南了解完情况后啊，立即就拿起了手机拨通了苏西的电话。你丈夫是左撇子吗？不是，他惯用右手。那么他抽烟的时候用哪只手？右手啊。你确定？我确定。挂完电话，布伦南向斯科特解释道啊，苏西告诉我，格雷格喜欢把空调开到最大，而案发时正好是9月，天气非常炎热，所以啊，他不可能主动关闭空调。但他被发现时，房间里非常闷热。根据酒店的维修记录显示，案发当晚维修工是在8:30左右到的348房间重置的断路器。当时格雷格安然无恙，他之所以没有重新启动空调，那就只有一种可能，忘了。因为空调刚刚断电没多久，房间的温度还没有来得及回升，也就是说只有等他感觉到热了，才会再想起把空调重新打开。由此推断出一个结论，格雷格还没感觉到热就出事了，时间应该就是在维修工走后的几分钟之内。
另外，他在走廊上受到攻击，然后自己再回到房间，这种可能也是不成立的。原因就是他手上的烟，凶手不可能在攻击他的同时还能保证格雷格手里的烟不掉地。格雷格同样不会在遭遇凶手时先把烟从右手换到左手。布伦南认为格雷格应该是在维修工走后自己点上了一支烟，然后因为某些目前还不知道的因素受了伤，于是他向门口冲去，打算开门求救。由于习惯用右手开门，所以把烟换到了左手，可当他刚走到门口就倒下了。好家伙，斯科特听完推理后啊，简直云里雾里啊。虽然布伦南说的好像有几分道理，但这其中存在矛盾啊。按照布伦南的分析，格雷格呢是在房间里出的事，但现场的情况证明啊，的确没有打斗以及外人闯入的痕迹啊，这又该如何解释呢？哎，哪知布伦南一句话就把这个问题给打发了，这就是我们要查的呀。那怎么查呢？斯科特又问。从目前的情况来看，事件应该是在几分钟甚至是几秒钟之内发生的，而且呢又是在停电之后。那么同样受到停电影响又满足时间条件的人仿佛只有隔壁的349了。但我已经询问过他们，那些电工都是很好的人，没有任何可疑的地方啊。没事，这群电工不是喜欢聚在一起喝酒吗？人在喝酒的情况下往往会把真相透露出来，我们不妨再去问问其他几个电工，也许他们会知道些什么呢。我们上面讲过啊，那些电工都是临时请来的啊，并不是当地人，所以任务完成后就各自回家了啊。为了找到他们，斯科特和布伦南整整跑了上千英里。不过啊，他们的努力并没有白费，两人从一个名叫亚伦布克的电工队长口中得到了一条不知真假的线索。啥线索呢？亚伦听说啊，案发当晚有人在酒店的房间里放了一枪。一听这事儿，布伦南二话没说，直接就拉上斯科特回了酒店的348。那么问题来了，他想干嘛呢？很简单，找子弹。然而遗憾的是啊，两人几乎翻遍了房间的每一个角落，都没有找到他们想要的东西。就在布伦南打算走出房间时，突然注意到门背后的墙面上有一个凹痕。其实啊，这本身没有什么奇怪的，因为房间的大门是内开的，如果开门时用力过猛，门把手呢就会撞到墙面，从而造成凹痕。不夸张地说，几乎每个房间的墙面上都有这个痕迹。不过让布伦南在意的是，348的凹痕和门把手的位置呢并不十分匹配，好像啊还要往右边延伸出一段。此时他的脑中灵光一闪啊，立即就冲向了隔壁的349房间。果不其然，在349与348共享的这堵墙的相同位置，也就是348凹痕的背面，也有一个凹痕。有意思的是啊，这个凹痕呈现圆形，四周呢比较光滑。更奇怪的是，凹痕处还呈现出一种啊粉红色。面对这种情况，布伦南尝试性的伸出手指，哎，抠了两下，哪知粉红色的物体轻轻一碰啊，就开始脱落了起来。这时布伦南大声叫道，这东西竟然是干了的牙膏。当布伦南两人把牙膏彻底清除后，一个连通349与348的小洞就出现了。接着呢，布伦南用随身携带的红外线射向了349的洞口。此时站在348的斯科特啊已经惊呆了，因为这条射线正对着348的床，也就是格雷格看电视的位置。这一发现直接确定了两件事：第一，格雷格去世的原因是武器伤；第二，凶手就是案发当晚在349聚会的三名电工中的一位。不过在正式找三人谈话之前，还有一件重要的事情要做，那就是让法医汤米修改结论，从重物撞击改成武器伤，不然的话呢，警方无法以这个理由指控被告人。可这件事呢，却没有想象中的这么简单。作为伯蒙特当地最有声望的法医，修改结论就说明他之前做出了错误的判断，让一个知名法医认错是很难的。事实上呢，汤米也确实不认同布伦南两人的结论，他拿出了很多当时检验过程中的照片，用于驳斥武器上的观点。不过当各个部位的照片按顺序排列在一起时啊，
汤米猛地发现了一个问题，这从上到下的损伤差不多啊都在一条直线上，也就是说他们是贯通的。与此同时，布伦南也看出了这一点啊。要说这家伙的情商确实是高啊，他知道在这关键的时刻必须要给汤米一个台阶下。于是布伦南开口道，根据红外线的轨迹来看，入口呢应该就是在蛋蛋，由于蛋皮啊非常的柔软而且充满褶皱，所以裂口一旦形成瞬间就愈合了，也就是这个原因导致汤米医生呢没有发现入口所在，实属正常。这话一出啊，汤米沉默了很长时间，接着他叹了一口气说道，媒体一定不会放过我的。结论改完，下一步就是找寻真凶了。其实这个时候啊，警方已经通过排查大致确认了嫌疑人，但还是需要寻找一个突破口来了解整个事件的经过，从而对嫌犯提起指控。话说案发当晚，349房间一共有三个人，他们分别是兰斯、蒂姆以及特伦特。其中兰斯和蒂姆呢是349真正的住客，特伦特是去找他们玩的，而被布伦南选中的突破口正是蒂姆。2011年的6月1日，布伦南和斯科特赶往了蒂姆的老家威斯康星州的七匹瓦，并将他请到了当地的警局接受问询。蒂姆呢也配合地把案发当晚的经过又复述了一遍，至于内容则与上次告诉斯科特的相差无几。等他讲完之后啊，布伦南要求他核对一下自己的证词啊，哪里说错了还能修改，如果没有问题呢那就签字画押。实际此时的蒂姆啊非常的不解，原本他以为警方跑这么老远来找他应该是有什么特别的事情啊，没曾想只是让他复述一遍证词。于是呢他在签字前还弱弱地问了一句，就这样？是啊，就这样，布伦南回道。你们大老远飞来就是为了这个？哎，你要觉得证词没问题就能签字。虽然蒂姆还是觉得奇怪，但是呢他依然把字签了下去。可正当他站起身来准备离开时啊，布伦南突然用严厉的语气说道，等一下，你之前确实没有什么问题，但当你签下这份证词的时候你就有麻烦了，因为啊你向警方做出了伪证。这边刚刚唱完红脸，另一边的斯科特呢就唱起了白脸啊，他语气柔和地接话道，蒂姆啊，我们知道发生了什么，你想要保护一个朋友，但这么做可能会让你以及你的家人陷入困境之中，不值得呀。好家伙，在这种情况下蒂姆哪还敢不说啊。原来啊真实的情况是这样的，2010年9月15日啊，也就是案发那天，蒂姆三人在下班后呢就回了349房间喝酒玩闹。当房间的酒被喝完后，兰斯呢就起身说要到汽车里去拿一瓶威士忌，不过当他回来时啊，手里除了威士忌以外居然还拿了一把9毫米口径的武器。拿着东西干嘛呢？不干嘛啊，就是玩。兰斯一会儿呢用这个家伙呢指指蒂姆，一会儿呢又指指特伦特。可就在这时啊，让人意想不到的事情发生。啥事儿呢？走火了。由于之前兰斯指着特伦特啊，所以特伦特吓了一跳啊，索性呢并没有真的打到他。这次事故呢只是在墙面上留下了一个小洞，但即使是这样，特伦特啊也没有心情再喝酒了，他起身回了自己的房间。兰斯和蒂姆见少了一个人没气氛啊，于是两人就离开349去了酒店的酒吧。等他们回来时候已经是午夜了，当时啊他们还听见隔壁的房间里传出了咳嗽声。可等第二天一早两人发现348门前围了一群警察时啊，才意识到前一天晚上可能闯了大祸。听完蒂姆的阐述，布伦南长长的叹了一口气，事情的真相呢与他推断的基本相符，唯一不同的点就在于格雷格受伤后支撑的时间可能比想象的要长得多。这也让布伦南呢非常的气愤，他问蒂姆啊，事故发生后你们有没有想过到隔壁去看一看，毕竟墙都被打穿了。没有，蒂姆回道。那第二天你们发现警察来了为什么不把真相说出来呢？因为兰斯去找了自己的律师，律师说等法医报告出具后再做决定，后来报纸上刊登了格雷格先生去世的原因为重压或者撞击，所以兰斯说这事儿与他无关。
不过啊，他还是把家伙藏在了律师的保险柜里。2012年10月，关于兰斯的审前听证会开始了。原本呢，布伦南并不想管这档子事儿了，但当他得知地方检察院啊可能会以事故为这起案件定性，并与兰斯签订认罪协议时，愤怒的布伦南立即就赶往了伯蒙特。他把警方、地方检察官以及格雷格的家属都聚集在了一起，然后激动地说道：“格雷格对在座的很多人都很重要，我们不能让事实被掩盖。为什么要和他签订认罪协议？这根本就不是一起意外。什么叫意外？当有人把裤腰带上的武器放在桌上，他突然响了，这是上帝的意思，属于意外。但当一个人带着一把不该带到这个州的东西，在喝得烂醉的情况下就拿出来乱玩的话，情况就不一样了。更过分的是，在事情发生后，他甚至懒得敲门看看隔壁有没有人受伤。他对整件事情唯一的反应就是再到酒吧喝两杯。第二天，警方赶到了现场，此时他已经100%肯定自己干了什么，但他决定什么都不说，而是跑到律师那里把家伙先藏起来。而他的律师竟然还帮他隐瞒，这叫什么？这叫谋害。2012年10月29日，审判正式开始了。布伦南对最终的结果还是很在意，于是啊，他赶到了现场。当法官说这起案件源于一起事故时啊，布伦南的怒火又一次窜了上来。还好啊，之后呢，他又话锋一转，数落起了兰斯在事后各种不负责任的行为。布伦南一听啊，这还差不多。最后，兰斯被判处了10年有期徒刑，是最高刑期的一半。可惜的是啊，在348房间看钢铁侠的格雷格，到去世那刻，都不知道自己到底经历了什么。好了，本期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如果喜欢我的视频，记得点赞订阅。我是大老 K， 我们下期再见吧，拜拜。